来，我们现在问一下阿美姐，你看过龙伯的笋或者龙伯的狗的最糟糕的那种风水有看过吗？龙伯的狗有啊，有的人是跟人讲是需要走到外国去做头路，开门伊也嘛是去塌哦，去塌的时阵塌后边两丛树啊，面头前一丛，伊也无算啊，无算讲四角头甲包起，伊都安尼三丛安尼。连顶头拢包起来，连咧边啊拢包起来。哎呦，安尼敢那别墅咁快。伊安尼来内面一定拢是草根啊啦，迄足无好啊。树根，只要根啊根入去吼，迄有根入去这骨头内底吼。后代子孙筋骨不好。哦，迄骨头拢系足艰苦啊，有诶去开刀咯。哇。哦，有诶就出代志伫出安尼。即管不去感冒，迄金刀起来吼，金刀挂起来，伊只骨头要跳骨跳袂起，就是吼迄草啊根拢断啊，根甲拢断啊啦。所以墓园里最好是不要长树，是不是？对。他伊个是一个，他伊个是一个塔哦，塔伊个。树啊拢种来对。嘿，对，拢种来对。有诶想讲，我个做塔就足安全，嘛无一定安全就对啦。吼啊，像这种情形吼，伊个拢甲种入去内面，会使算讲有诶拢。哎呦，阿姆都跟他电影黑聂小倩黑婆婆那个树根都把那个灰尘都包着，这个就很不好啊。真的会有这种？这个有，我在有一个案例哈，这个可以我们观众朋友要知道，一个案例当中一个头是转过来，老先生60几岁，头转过来就转不回来，医生说一定要开刀，到最后查房子没问题，到最后他祖坟在哪？在日本的横浜横滨。在横滨的时候，后来我们去的时候，后面两棵大松树啊，那一看就是一个树根参观。树根穿棺的，所以进去以后，它不是葬棺，它是骨金刀啊，一个骨坛在那。后来打开之后呢，整个上面那个盖子啊，全部就刚好一个斗笠一样，那树根就盘在上面。哦，拿回来以后，从这拿回来放在善导寺，经过了12天，整个头转回来，不用开刀。所以这是很神奇的东西。有时候好像不得不信，所以我们常常去顾一下祖先那边啦。因为我感觉是我做那么久，感觉是说，你既然要做风水哦，这个风水就一定要好好去处理。家属那，你假如说一般去土葬的人都是要得那个风水，对。那你如果不去看、不去顾的话，一样也是会给他水土，不是说一定会做啊个重量后爱听。对啊，每个老师的见解不一样，所以说还是要去常常去水。然后往精力有全全定义这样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要做，就要把它顾到好。对对。不然现在有一些不同的看法，不管是宗教啊，或者是各地方的人，他风俗不一样，有的就直接把它烧光光，那也就算了，那也就没有这个问题。对。其实我觉得要有一些观念，这也是我个人的经验，就是说，起先一开始会觉得说帮祖先整理整个墓地，会觉得好像要花好多钱，那怕后代子孙负担不起什么的。便宜有便宜的做法，前提就是把它弄得整齐干净。对对，就好像我们要将心比心，如果是我们住在那边，我们也希望说我们的这个明堂开阔干净嘛。那这个还是你要帮祖先整理起来，也不一定会花很多钱。真的没有，不一定。可是有时候我觉得遇到那个，好像我爷爷奶奶的状况是这样，就是说我们是固定都会去扫墓嘛，但是我们就是遇到坏的。那个坏心的业者，因为那时候我爷爷先走嘛，那我爷爷走他是火葬，他不是土葬。那火葬之后，我们就放在基隆的某个地方，因为我们老家在基隆嘛。那放在那个地方，那业者就跟你讲说，哦，我们这个地方哦，未来要盖一个灵骨塔，那你们就先买。可是呢，现在我们会暂时把它弄一个什么小的一些放这些骨灰的地方。有些人是预购啦，你知道吗？那因为我们是已经往生了，所以去买。那因为应该这样讲，它也不贵啦。所以然后就是也有带风水师去看，说哎，这个地方风水不错，会庇佑子孙这样。那就很奇怪，我爷爷走大概半年嘛，因为我们去看了，那个骨灰都放好了，那你不太可能三不五时跑去啊，就大概差不多时间才会去嘛。那半年后换我奶奶就开始变失智。然后整个糖尿病发作，我爷爷走没多久，我奶奶也走了。那走了之后你要办丧事，我们再去看才发现，不去那个地方才发现说那个业者有多糟糕。他就把你整个骨灰坛哦全部这样叠在一起，比方说他上面是叠哪一家的啦，整个都挤在一个小小的，用这样叠叠。对，因为他后面正在盖，可是我们这样子，对，叠罗汉这样，很叠罗汉的。那我们去看是很抓狂，说哎，怎么我们当初送来明明是一格一格，虽然也挤了点，你现在怎么会这样塌塌塌？那他就讲说，因为本来后面也有规划一块。那个地方是也是本来是临时的，后来那个地方因为发现也要拆掉才可以盖得更大，
那我说你都没有通知我们，如果这样我们至少先把它搬走或先处理嘛。就后来那一阵子，就是我们家的整个状况也不好，就是我阿伯做生意也不顺利啊，然后我奶奶又生病啊，然后我爸那时候又欠人家钱，就整个都不顺，所以那时候你根本没有去联想到说是这种问题耶，所以还是要寻，哎，对，真的要寻哎，不要说丢到那边去哦，一年去看一次，我觉得可能半年就要去一次。对对对，你即摆咧讲哦，我已经甲恁补充者吼，有人哦，安尼骨头捡起来的时吼，伊也无买翁啊啦，啊就安甲拼囥咧吼，或者做风水的人啊，骨头骨咧安尼，啊就安那无去看的时阵啦。叫当下就是用过咱的米袋啊对嘛，米袋啊对吼，对袋啊当有拍过嘛一公款个米袋啊对嘛，啊伊个吼那是，哦阮是有用厝咧用客，甚至阮个大海敢那头许鸡啊敢那眠床咧困咧，啊苹果咧大黑，一层一层阮有甲劈开，对，啊有人个许无劈开个吼，就是像拄仔讲个安尼一块塌嘞，啊当我甲因大人托帮，我方跌甲足艰苦个吼，我拢袂爽快，你赶紧来。大家看一下這樣，結果去就是這樣，一對跌落漢這樣，他就是沒有翁了，好像說我們這個布袋子對就這樣跌，所以好像說這個時勢如果有捡這個骨頭起來，也不能說我就捡起來沒有去插，也是一年中間上過比較少也要去順一段，真的你欠媽的欠錢來給他，好像說正好他就讓他有一個處好大吼，啊嘛唔通讲无去甲顺，吼有诶，那头啦久无去顺，内面甲你锁高遐了，锁先人啊了，同款诶。好，来朱老师，来，如果说遇到一些比较极恶的这些坏风水哦，那我们一定要避免，但是不小心下葬了又该怎么处理？其实我先跟大家讲一下比较不好的风水的地理的状况哈。第一个，刚我们在讲那个。超爱盖地都帮的，那有两种，一种是打死一个，一定是阴司，像你讲的，一定是追尸的。那还有就是我多现在要补充，就是说多处殿塔，你看多处殿塔插山丘，你看有很多整座山下有很多的铁塔或者点塔，反正三角形塔，那个它本身就会发生一种静电。那静电哈，它在五谷那边一个山上。那边也像你跟我丢火类似那种，可是它的状况是不一样，就是说一电管发超啊，上面也是地毒棒，然后它地毒棒上面还会有水滴，各有水滴露水啦，对对，然后它也蒙白哈，会整个是湿掉的，那下来它会变干湿，哦，硬干湿，然后第二种就是我们讲的哈，烂泥河沟沼泽边哈会硬水湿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在烂泥的旁边或者在沼泽的旁边，我跟你讲，它本身就形成一个不好的磁场。好，还得是和这你葬下去一定是衰啊。对，而且这个一定会硬追吸。然后再来，刚刚阿梅姐讲到第三个就是榕树高耸木后方啊，根茎穿关呐，缠骨绕。一般像不管是松柏或者是说我们的榕树。它不只是在后方，后方是从这样一直缠，从这是子孙的问题。然后如果它是前树两边，比如说木是这样，它两边有一个榕树，然后它也是这样穿过来的话，那我跟你讲，那就是下半部的问题，病。然后第四，如果遇到这种问题啊，就像刚刚东瓜讲，如果那个风水很棒，好，那个风水很棒。那不移迁的话，我们就把它重新整理，角度再调一下就好了，就不要再浪费那个钱。那灵骨塔也是一样，灵骨塔只是我讲，有些灵骨塔它只是很多人说啊，灵骨塔我跟大家讲一下啊，那你奥乃的陶景是一定是一个相片嘛，下面在写往生者的名字嘛，对不对？那有些先生也来敲勾饼，敲上面饼清大饼，我说不要这样子，你要敲这样讲的，你只要方位选对就好。因为我常常去看人家一打开，哎，啊，相片那没有，我这边侧面，要看我这边不是。